我刚提的声势 350D， 还没骑车呢，我就发现了5个槽点和8个优点。你想先听哪个？因为这几天呢，临牌没到，我也办不了手续，所以上不了路，就在屋里静态的观察这个车。观察之后呢，我发现了几个优点，也发现了几个缺点。那么按照国际惯例呢，我先讲缺点。这个第一个槽点呢，我觉得这个应该是可以改进的，就是能够通过软件升级去解决。是什么呢？就是它锁车的这个电控这个逻辑。这个声势呢，给你设定了一个电动龙头锁，我觉得这个很好。然后也很高科技的一个配置啊，显得这个车配置很高。但是它在控制方面呢，还是有一点我自己个人觉得不太适应的地方，就是按照常规来讲，比如说摩托车我们有几个档位吧，钥匙门控制有几个档位，通电，然后点火，然后断电，然后锁龙头，对吧？这是有几个档位，不管是电动的锁还是用钥匙门去锁，但这个声势上面呢，如果是你手动控制去断电的话，那么它伴随的是一定要把龙头锁上。比如说你正常的通电，这是没问题的，龙头也会随之咔就解锁了，然后你可以着车，也可以不着车，推车这都可以。但是如果比如说像我这样在室内停车，或者说是就在比如说在俱乐部门口把车停下，我熄了火，该断电了吧？但我不需要锁龙头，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呢，如果是我手动断电的话，声势是不支持不锁龙头的。我现在把电断了，看你听见咔嗒的一声了吧？那个一声就是龙头锁在作用。虽然我车把没有回到那个锁的位置，在这个位置的时候，我是可以推车，对吧？车把是可以动的。但是我一旦把车把打到这个位置，你看它就锁住了。那这一点上其实是可能是从某些角度来讲呢是便捷的，就是你连断电，然后带锁车、锁龙头，这一气呵成，系统自动完成了。但是像很多使用的情景，比如说像我在室内停车，没事需要推车来挪动，比如说我在俱乐部门口停车，别人看看车，然后帮我挪下车之类的这样的情况下呢，就没法断了电去挪。如果是这样去挪车，别人不知道的时候，一挪车，车把一打死的时候，瞬间就锁死了，但他没有心理准备，那就可能倒车，或者说是有别的这样不舒服的这样一个操作的感受了吧。当然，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如果你在通电的情况下，你就静置它不动，不进行任何操作。刚刚我试了一下，大概将近10分钟吧，没算具体时间，几分钟之后，它会自己把电源关闭，但是不锁龙头。那这个操作来讲，我觉得就是我个人的习惯，我建议能够增加一个手动断电但是不锁龙头的这样一个档位。那么第二个槽点呢，同样是来自于我个人的使用习惯，就是在仪表的界面切换上面，这个操作上，我欢迎大家来喷我啊，我不介意这个事情。这个仪表呢，很多方面都我觉得不错的，分辨率啊、大小，甚至包括投屏的功能都很好。就是这个它有4个显示模式嘛，有街道、简约、竞速、休闲。那这4个模式呢，有不同的界面。就如果我把它记下来了还好，我切换到哪个模式，我知道它是什么样子。但如果我记不住的时候呢，我在现在切换的时候，它是没有预览的。我不能在这个切换的时候看到这个模式预览是什么样子，所以只能凭着记忆或者是现在的判断去选择不同的模式。我希望能够给在切换的时候加个预览功能。那么第3个槽点呢，这是真的客观存在的啊，就是关于它整个车身的这个质感，包括漆水的质量。大体上去看呢，这个车现在质感还是比较不错的，包括漆的亮度啊、厚度感，还有这个板子的边缘接缝，这些东西做的都很不错，甚至感觉跟这个我的这个雅马哈的 XMAX 300有的一拼，真的是有的一拼。但就在很多细节上面呢，我觉得还是需要去提升的，尤其是在这个车板子的车漆的这个边缘处，这个边缘的处理啊，大家可以看到，边缘它处理的还是有一点糙。而像这个 XMAX 呢，它的这个边缘处理的这个圆润度呢就会好一些，尤其像这种角的位置，你还能看到明显的这种漆的这样的痕迹，就是没有打磨过的，然后是喷的时候没有经过这个均匀的这种处理的这样的痕迹。但像相同的位置在 XMAX 上就好很多。当然了，没有别的，没有伤害。同样是国产车，声势这台车的整体的这种车漆的质感，包括车身的质感，就比那台台荣要好很多，那台塑料感就强很多。那这台整个的质感还是可以的哈。还有一个不算是槽点的槽点吧，就是它这块好心的标识了一个每次保养时候更换的机油量1.55升，但是按照说明书的提示，1.55升是不更换机滤的情况下你要补1.55升，但大多数情况我们都是要换机滤的，那个时候需要加1.75升。所以这个容量如果是自己换机油的话，你要注意了，不要按照这个加，不然会少200毫升。
这个最后一个我现在为止发现的这个槽点呢，这是逼死处女座，就是它这颗螺丝左右两边各一颗，这个固定螺丝看起来是一个自贡钉，这全车都挺好的。你像有这种圆头的，包括内六角的螺丝，这种质感都还好，就这两颗螺丝用的这个特别廉价感的自贡钉，哎，真是让我是受不了。反正回头我自己是一定要把它换掉的。下面开始说优点了啊，第一个我发现的小心思，就是在这个位置。虽然这个车没有给你配备原厂的行车记录仪，但是在这个位置呢，有一个明显能穿线的这样一个槽。那么很显然，你可以把行车记录仪的前摄像头粘在这个位置，然后线从这个槽走下去。这小心思可以。第二个优点，后视镜的减震功能。后视镜的安装结构底下呢，有个大弹簧来顶着这个后视镜的螺丝，所以后视镜呢，在一定程度上它是能通过这个弹簧减震的。我现在突然想起来，你说这是他怕自己车震动大呢，还是真的设计成减震这样的优点呢？优点3，这个左右两个刹车手柄都自带这个前后位置可调的这个功能，这个还是可以点个小赞的啊。第4个优点，声势呢把这冷却液副水箱的这个观测口啊做成了这样的一个阶梯状的形状，并放在了一个特别明显的这个位置，很容易观测，这一点确实很好，比其他厂家藏在什么沟沟角角或者藏在壳子里面这种好多了。第5个优点呢，我一块儿说了啊，就是声势原厂配置了一个车轮这块的后挡泥。这个配置在我的叉 Max 300上，我可是自己单独花钱选装的。还有呢，就是在这个不起眼的位置，就是这个大轮轴大螺丝的这个位置，这块配置了一个原厂的一个防尘盖。那这个虽然很小的一个东西，但也看得出声势厂家的一些小心思。这个同样在我的叉 Max 300上也是没有的。第6个优点呢，就是这个气嘴了。这个车是原厂带胎压监测的，然后它的这个轮胎的气嘴呢也是金属的，主要是它这个气嘴的方向是斜向外方延伸的，这个就很方便我们打气儿的时候插这个气嘴的气枪，不像这个比如说我们叉 Max 甚至包括后面这个台绒都是直立的藏在这个轮毂里面，很难去操作，这个还是不错的。那么第7个小优点呢，是这个后座的扶手。这个扶手的下面呢，它给安装了一个原厂的一个橡胶垫儿。那后座在这儿抓的时候呢，是也舒服的。另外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自己在骑这个车大踢的时候，这样向下踩，这个向上拎的时候，这个手的舒适感也会有所增加，是很好的一点。那这个配置呢，在我的这个车上面也是没有的，这个还是不错啊。我这两天发现的最后一个优点呢，就是这个车在很多细节处标识上，你看像在这个紧这个大轴螺丝的旁边有一个标记值20牛米。就告诉你这个螺丝拧到20牛米就可以了，这点是一个小心思，可能源自于这个工程师或者是售后部门吧。OK， 那么朋友们，你们可以跟我一起找一找这台车上还有多少个像这样的贴心的小心思，或者有多少个你不满意的地方。怎么样？细心的朋友应该已经发现了吧？我这个声势 350D 小吧台怎么样？这车头这块有个平台，正好我觉得可以，哎呀，放个茶杯啊，放个烟灰缸啊。呼噜一口茶，嘬一口烟，这跟人聊天多美啊！